高建黑的合作协商。那这个案子已经经过地检署来侦查终结起诉了，生理人的部分、业者的部分已经是起诉了，现在单法里面来破坏这个，但是公务人员的部分，公务人员的部分哦，经过这个地检署一年外非常深入的一个调查之后，所有我们的公务员都获得不起诉处分。好，这个预算书里面拢总就是拢为着要多哩，即特定对象。这是一个事实，咱的政府官员都不起诉，检察官就认为讲因并无官商勾结，无官商勾结，所以已经做了不起诉的处分。为什么我们的对手他还会来指责说咱这个管政府跟这个生意人之间有官商勾结这种情形，这真真假假是一种无中生有的地方。那么这样子的一个指控，不但是伤害到苏志芬，尤其对于我们县府的公务人员的清白，是有很大很大的一个侮辱的地方。